就跟那里喊马奶宝宝，马奶宝宝。你咳嗽的脸都通红了一块。咱去给他看看去吧，晨晨。去。开车能上新人民医院那边去。俺刚才一起出来吃饭了，现在赶紧回去换车。我带他上人民医院挂个急诊去看看，确实咳的有点严重。从昨天开始咳得很，反正比上几次咳的都比较严重一点。然后担心他是肺不好，所以说赶紧给他看看去。刚才咳着都咳吐了。走了，泽泽，我们的车在那边呢，快点。刚才来给他拿帖子来，这里把车停这里。上车干嘛？上车给弟弟去看一下就去。坐前面，你往里面走一走啊。你先到里面，对。看小泽厉不厉害？我的乖，棒。好了，对。晨晨你上。好。走，开车走。我娘了，他不走哎。他们都听你这个味儿呗。越是脏。他不走。好了，小子，我们去看一看啊。你也可以。妈妈，为啥要去看一看？我都疼的俺脑，一听他咳嗽疼的俺脑。我跟你说，咱大人要是咳成那样，我们为啥要？早都挂水了。对，我都不能咳，我只要一这样咳，我都挂水。是的，不挂水咳的全身都疼。这两个小孩来到医院还开心起来了，你看看，两个都小跑。哎，走侧门来，这边来。晚上这边门关了，挂急诊儿科，你看脸咳得通红的，还不发烧。哎呦，我还不会背俺儿的身份证嘞，有人吗？不会背身份证咋弄？怎么弄的？咳嗽。之前来看过病吗？没有。第一次来。第一次来，还是得拍片子，拍个胸片。我以为 CT 来，怕 CT 拍多了对身体不好啊。叫停下来，走，快点。你们听，马上就好了啊。你受委屈就找他姐。好了，好，谢谢。走了。这地方应该能交吧，不用搁那里边呗。把钱付了，还得抽血，还得拍胸片。你好。好了，宝贝。妈给好了，抱宝宝看好了吧？哎呦我的天！就跟那里喊马奶宝宝。好了。好了，走，快点。走，好了，我们去外面等半小时就好了。他主要他搁里面害怕又关灯，躺那嘞，还拍2遍，第一遍没拍好，第一遍老动。喝点水，你别哭了，嗓子让你哭哑了。我乖了。好了，不哭了，你还捂着嘴哭。他给他疼了，他刚才说是手是被咬了，其实是扎针，但是说是被咬，一咬灭了就哭。没事，应该没事。咱看看，咱就放心了，可知道？要不然的话，咱回来你可你担心，你心里边你睡不好的。你有的小孩我跟你讲，他就是老咳容易肺部感染。咱看看没啥事，咱回去明天接着贴帖子吃药就完了。是的。你这麻子。关键咳嗽的太黑了这次。出来了吗？考虑支气管吃点药可以。支气管炎是吗？乖，只要肺没事就行。药加点野油，开了。是这个吧？乖，可以。这个只有那医院才有是吧？家里人能治好的话，你不得这边来了，我说。治好了啥子？
就是你吃你家药，如果很有效果，就不会在这边来了。哦，对对对，效果不行啊。啊，乖，行，好。支气管炎、肺没事，然后医生又重新开的药，因为这2个月的话，只有他们医院里面有，所以说拿到光吃这2个就行了。哎呀，我的天呐，交费！我去拿药，你搁这跟奶奶快点去。你看，你非得要跟我一起。好，我知道。刚才这个拿药的小姐姐一看到我，她还说我好瘦。我跟你讲，来，我现在120多斤了。可能他们是看视频觉得会更胖吧，不过我最近真的是胖了10几斤。哎，马上中药也停了，停过之后，我的意思是好好的控制一下这个身材。最近真的很胖。看一会儿手机可以的，可以的，我们回到家里面就洗洗睡觉了啊。反正只要没啥事就行了。看了咱黑来陈丽他咳，你也不用太担心了。来给生活比个耶！奶奶走。拜拜。